永嘉大师正道歌。君不见，绝学无为贤道人，不除妄想，不求真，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身即法身，法身绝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，五阴浮云空去来，三毒水泡虚出没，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却阿鼻业，若将妄语狂众生，自招拔舌尘沙劫，顿觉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原，梦里明明有六趣，绝后空空无大千，无罪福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觅，彼来沉静未曾磨，今日分明须剖析，谁无念谁无生，若实无生无不生，换取机关牧人问，求佛施工早晚成，放四大莫把捉，即灭性中随隐着，诸行无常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。决定说表真僧，有人不肯认情争，直接根源佛所印，斋业寻知我不能，摩尼珠人不是，如来葬礼亲收得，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，净无眼得五力，为证乃知难可测，镜里看行见不难，水中捉月争年得，常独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，吊骨神清风自高，貌翠骨刚人不顾，穷世子口称贫，实是身贫道不贫，贫则身长披履合，道则心藏无价珍，无价珍用无尽，利物应机终不吝，三身四智体中原，八解六通心地印，上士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，但自怀中解垢衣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，从他谤任他非，把火烧天徒自疲，我闻恰似饮甘露，消融遁入不思议，观恶言是功德，此即成无善之事，不因善谤起冤亲，何表无声此忍力，宗一通说一通，定会圆明不至空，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，狮子吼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恼裂，相向奔波失却威，天龙即听声心悦，游江海涉山川，寻师访道未参禅，自从认得曹溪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，行一禅坐一禅，语默动静体安然，纵欲风刀常坦坦，假饶毒药也闲闲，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曾为忍入仙，几回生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，自从顿悟了无声，于诸融入何忧喜，入深山住兰若，曾迎幽邃长松下，悠游静坐野僧家，去即安居时潇洒，绝即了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，住相不施生天福，犹如养剑射虚空，
事力尽见还坠，招得来生不如意，争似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，但得本莫愁莫，如镜琉璃含宝月，既能解此如意珠，自利利他终不竭，江月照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，佛性借诸心地印，雾露云霞体上衣，降龙波解虎袭，两股金环名利利，不是标行虚事迟，如来宝藏清踪迹，不求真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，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，心净明见无碍，阔然迎彻周沙界，万象森罗影现中，一颗圆光飞内外，豁达空播因果，莽莽荡荡招殃祸，气有浊空并亦然，还如避逆而投火，舍妄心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位，学人不了用修行，身成任贼将为子，损法财灭功德，莫不由思心意事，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顿入无声之见力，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焰，非但空摧外道心，早曾落却天魔胆，震法雷及法鼓，不辞云溪洒甘露，龙象簇踏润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，雪山肥腻更无杂，纯出醍醐我常纳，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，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摄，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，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，弹指圆成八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劫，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与无灵觉何交涉，不可毁不可赞，体若虚空悟崖岸，不离当处常湛然，密集之君不可见，取不得舍不得，不可得中止吗得，末时说说时末，大师门开无庸色，有人问我解何宗，报道摩诃般若力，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，吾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，见法床立宗旨，明明佛赤曹西市，第一家舍手传灯，二十八代西天记，法东流入此土，菩提达摩为初祖，六代传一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，真不立妄本空，有无俱浅不空空，二十空门圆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，心是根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，痕垢尽除光始现，心法双妄性即真，皆末法恶实事，众生福薄难调制，去胜远兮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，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碎，坐在心殃在身，不须冤诉更由人，欲得不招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，旃檀林无杂树，玉密森尘狮子住，静静林间独自游，
走兽飞禽皆远去，狮子儿众随后，三岁便能大啸吼。若是野干逐法王，百年妖怪须开口。猿顿教悟人情，有疑不觉直须争。不是山僧逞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星生现坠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亦曾讨书寻经论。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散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呵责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蹭蹬绝虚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。种性邪，错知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一愚痴，一小癌，空拳指上生死解。直指为月往施功，根净法中须捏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应须还宿债。讥逢王善不能参，命欲医王争得差。再遇行禅知见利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失犯众悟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无畏说，身皆懵懂顽皮达。只知犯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二比丘犯淫沙，玻璃荧光增罪劫。为魔大事顿除疑，犹如鹤日消霜雪。不思议谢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四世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粉骨碎身未足愁，一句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证。我今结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无一物，亦无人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鸥，一切圣贤如电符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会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相驾峥嵘漫尽途，谁见螳螂能拒彻。大象不游于兔径，大物不拘于小节。莫将管剑荡苍苍，未了无今为君绝。愿以此功德庄严佛净土，上报四重恩，下济三途苦。若有见闻者悉发菩提心，尽此一报身，同生极乐国。